中华人民共和国友谊勋章章体以金色、蓝色为主色调，采用和平鸽、地球、握手、荷花等元素。章链采用中国结、万年青、牡丹花、玉璧、蓝草等元素，整体采用花丝镶嵌、掐丝珐琅等传统工艺手工制作。 设计制作象征中国人民同各国人民友好团结、友谊长存，祝愿世界各国共同繁荣发展。